成名或出色的乐团大致可以分为两种，一是打从开始就确立自己要玩什么风格，勇往直前的，以及不承认自己属于何种风格，一旦被归类了，就往反方向驶去的另一种。成名或出色的乐团大致可以分为两种，一是打从开始就确立自己要玩什么风格，勇往直前的，以及不承认自己属于何种风格，一旦被归类了，就往反方向驶去的另一种。成名或出色的乐团大致可分为两种，一是打从开始就确立自己要玩什么风格，勇往直前的，以及不承认自己属于何种风格，一旦被归类了，就往反方向驶去的另一种。成名或出色的乐团大致可分为两种，一是打从开始就确立自己要玩什么风格，勇往直前的，以及不承认自己属于何种风格，一旦被归类了，就往反方向驶去的另一种。成名或出色的乐团大致可分为两种，一是打从开始就确立自己要玩什么风格，勇往直前的，以及不承认自己属于何种风格，一旦被归类了，就往反方向驶去的另一种。成名或出色的乐团大致可分为两种，一是打从开始就确立自己要玩什么风格，勇往直前的，不承认自己属于何种风格，一旦被归类了，就往反方向驶去的另一种。成名或出色的乐团大致可分为两种，一是打从开始就确立自己要玩什么风格，勇往直前的，以及不承认自己属于何种风格，一旦被归类了，就往反方向驶去的另一种。成名或出色的乐团大致可分为两种，一是打从开始就确立自己要玩什么风格，勇往直前的，以及不承认自己属于何种风格，一旦被归类了，就往反方向驶去的另一种。成名或出色的乐团大致可分为两种，一种是打从一开始就确立自己要玩什么风格，勇往直前的，以及不承认自己属于何种风格，一旦被归类了，就往反方向驶去的另一种。成名或出色的乐团大致可分为两种，一是打从开始就确立自己要玩什么风格，勇往直前的，以及不承认自己属于何种风格，一旦被归类了，就往反方向驶去的另一种。成名或出色的乐团大致可分为两种，一是打从开始就确立自己要玩什么风格，勇往直前的，以及不承认自己属于何种风格，一旦被归类了，就往反方向驶去的另一种。成名或出色的乐团大致可分为两种，一是打从开始就确立自己要玩什么风格，勇往直前的，以及不承认自己属于何种风格，一旦被归类了，就往反方向驶去的那一种。成名或出色的乐团大致可分为两种，一是打从开始就确立自己要玩什么风格，勇往直前的，以及不承认自己属于何种风格，一旦被归类了，就往反方向驶去的另一种。成名或出色的乐团大致可以分为两种，一是打从开始就确立自己要玩什么风格，勇往直前的，以及不承认自己属于何种风格，一旦被归类了，就往反方向驶去的另一种。成名或出色的乐团大致可分为两种，一是打从开始就确立自己要玩什么风格，勇往直前的，以及不承认自己属于何种风格，一旦被归类了，就往反方向驶去的另一种。成名或出色的乐团大致可分为两种，一是打从开始就确立自己要玩什么风格，勇往直前的，不承认自己属于何种风格，一旦被归类了，就往反方向驶去的另一种。成名或出色的乐团大致可分为两种，一是打从开始就确立自己要玩什么风格，勇往直前的，以及不承认自己属于何种风格，一旦被归类了，就往反方向驶去的另一种。成名或出色的乐团大致可分为两种，一是打从开始就确立自己要玩什么风格，勇往直前的，以及不承认自己属于何种风格，一旦被归类了，就往反方向驶去的另一种。
成名或出色的乐团大致可分为两种：一是打从开始就确立自己要玩什么风格，勇往直前的，以及不承认自己属于何种风格，一旦被归类了，就往反方向驶去的那一种。成名或出色的乐团大致可以分为两种：一是打从开始就确立自己要玩什么风格，勇往直前的，以及不承认自己属于何种风格，一旦被归类了，就往反方向驶去的另一种。成名或出色的乐团大致可分为两种：一是打从开始就确立自己要玩什么风格，勇往直前的，以及不承认自己属于何种风格，一旦被归类了，就往反方向驶去的另一种。成名或出色的乐团大致可分为两种：一是打从开始就确立自己要玩什么风格，勇往直前的，以及不承认自己属于何种风格，一旦被归类了，就往反方向驶去的另一种。成名或出色的乐团大致可分为两种：一种是打从一开始就确立自己要玩什么风格，勇往直前的，以及不承认自己属于何种风格，一旦被归类了，就往反方向驶去的另一种。成名或出色的乐团大致可分为两种：一是打从开始就确立自己要玩什么风格，勇往直前的，以及不承认自己属于何种风格，一旦被归类了，就往反方向驶去的另一种。成名或出色的乐团大致可分为两种：一是打从开始就确立自己要玩什么风格，勇往直前的，以及不承认自己属于何种风格，一旦被归类了，就往反方向驶去的另一种。